小小少林寺。小小寺庙，大大天地。太阳之光普照众生。你是干什么的？跑到我这里来乱闯乱逛的，你不想活了？我是这块竹片指引我到这儿来的，如果我没有猜错，它里面一定暗示着一件秘密。哼，你说什么我不懂。谁教你的？哎，到底是谁教你的？哎，我带你看一样东西。干什么？快来呀！哎，你看我的功夫就是那个小箱子教的。哦。哼，那个小箱子上图样跟你身上的一样。我娘说这箱子叫做幸福之箱，谁要得到它，就会给谁带来幸福。哦，好，现在正是我需要好运的时候。好。我就答应把它送给你，可是你得自己去拿，小心点啊。完全一样，你看来这箱子已经开始给你带来好运，不然你绝逃不过我娘的暗器机关和化骨毒烟。哼，你看那只鸟。